答应了。然而话音刚落，机器人小队从天而降，上一秒还人前猖狂的大佬，下一秒就落荒而逃。在机器人小队的强大火力支援和掩护下，黑帮小卡拉们很快就溃不成军了。任务进展得很顺利，唯一的意外也只有眼前的22号机器人不慎被火箭炮命中。事后，他被送到公司返厂维修，但经检测，他的内部系统大部分在爆炸中都被损坏了，只剩下脑部还是完好的。综合考虑后，公司还是决定将他报废处理。另一边，侥幸逃出来的杀马特3人组还没来得及喘口气，同样幸免于难的黑帮大佬再次打来电话，提醒他们别忘记他2000万的欠款。为了保住小命，3人组凑到一起商量如何搞钱。身为老大的忍者想去抢运超车，但又害怕被机器警察团灭。这时，他的女友白毛想到了一个主意，既然机器警察都是机器，那他们一定有一个像遥控器一样的东西，所以只要他们能够抢到遥控器，就可以将他们关闭。这绝妙的建议